我是风寒咳嗽，我是风热咳嗽。如果用错了药，不仅没多大用处，还可能越治越严重。我主要是咳白痰，夜间咳嗽容易加重。我主要是咳黄痰，白天咳嗽容易加重。我不仅容易鼻塞、流清鼻涕、舌苔白，还常伴有怕冷这些情况。我不仅容易咽喉肿痛、嗓子哑、舌苔黄，还会伴有发热这些情况。想对付我，需要疏风散寒、宣肺止咳，可以参考小青龙颗粒。想对付我，需要疏风清热、止咳化痰，可以参考川贝枇杷膏。